上我很少拿稿上来，然后演讲的时候没有在用稿，今天是唯一次拿一次的。之前有说跟牧师讲要给韩老师审稿，可是想一想，还是不要给他审，因为审了以后会改很多这样。那今天很感谢大家都来这里。那首先要感谢的是，应该是张兰希老师，因为上次我们都听过，他答应要来的。那今天因为张兰希老师非常忙，早知道我应该1年前就决定要收拾。张兰希老师今天就会来。钱老师跟他的小孩传乐过来，非常高兴。那我也非常感激那个我们高中的老师校长黄荣章校长跟他的夫人陈日常老师现在。去世很早，我的爸爸去世非常早，然后我的母亲也去世很多年。其实黄校长跟陈老师就像我的爸爸妈妈一样。那因为他上礼拜去旅游嘛，本来是礼拜2回来，也许是听到上帝的呼喊，昨天就提早回台北来。哇！一开始我蛮惊讶，没想到今天早上起床第一件事，我就想，我们该打电话给他们。那他们也真的来了。好。太太的以色列小组也前来，也感谢多伦国中的团契，还有其他我们自己复兴教会的各个现在可以讲弟兄，还有其他所有的人，好，谢谢你们一同前来，因为我们现在已经同入神的国度，我们都是一家人，阿门，也不再是我太太所讲我是外邦人，好严重啊！我家说我是外邦人。好严重所以今天我要跟大家见证，其实本来是想翻出很多圣经的故事啦、典故啦或什么，然后后来想一想，自己其实所念的不多，这样勉勉强强也才把创世纪跟出埃及记给看完而已，其他的都是这样多多少少聆听的结果。所以我与其这样的我们用圣经的内容或故事，不然好好的把自己的心路稍微讲了一下，所以今天我要讲的主题是，其实刚才牧师也讲到，好像他知道我要讲什么。我讲的是不再依靠自己，阿门，把决定权交给上帝，阿门。其实我跟上帝的缘分结得非常非常早，在我老婆还没有信上帝以前。其实我已经跟上帝建立了缘分。首先，第一段我说的是，我是从贫穷跟恶劣环境中建立跟主的缘分。我在国小的前的话，我们全家，我父母还有4个小孩，我们全家只有一张床，睡在同一张床上，中间还要分给一些东西睡，那叫盆子。为什么？因为屋顶没有水。就这样的话，直到国小结束。可是在我国小之前，我就念幼稚园，也是我们兄弟姐妹里面唯一念幼稚园。我不知道我妈妈为什么特别让我去幼稚园。念幼稚园，我记得第一个印象，进去以后第一个看到就是十字架，那是一个天主教的幼稚园，也是上帝接受了我跟他建立缘分的第一步。虽然我懵懵懂懂，不了解很多，可是回想起来，那应该是第一步。就这样的话，一直到我小的时候，其实我家庭环境非常的不好，我妈妈因为那么多小孩，也只能当家庭主妇，爸爸一个人是打零工。这样的环境底下的话，其实我从出生我就喝母奶，我从来没有喝过牛奶。我还记得我小时候，同学跟我讲，我们那边有一个叫虚楼神学院，它是一个基督教会的地方。他说：“你只要去参加，他们那边都有牛奶饼干。”那个教会的牧师印象蛮深刻，他是张信哲的爸爸，是那个歌手张信哲的爸爸。张信哲是我们西罗人。那我几乎，其实我一开始我都是为了牛奶跟饼干去教会，可是我从头会做到，我不是像牧师讲的，只来中午吃午餐。
我小孩子我是很乖的，从头会做到最后，练到最后。所以我诗歌在进，我后来进教会学校前，我就很会唱诗歌了。我会唱很多的圣歌，比如这一首《我们的天赋》，那已经非常早年的歌了，这样。其实这个是另外一个音乐的出现啊。那时候也是懵懵懂懂，但是我回想起来，那又是另外一个缘分。后来我的妈妈不愿意我在西螺内国中，那时候我乡下地方环境恶劣，国中都不是很好，她把我送到王校长的正区中学训练国中跟高中。那时候一开始觉得我妈只为了环境送我去。可是你现在回想起来，他指的不是冥冥之中，他有把这个决定权交给上帝，让我去那个学校。因为一眼即位的那个这个学校，也才得到王校长那么多的帮助，甚至我的家庭，我的弟弟如果没有的话，以他的成绩、他的脾气、他的行为，就是那个国中，他也不会现在在跟郑爸爸同一个公司，也可以表现得那么好。我相信这是都在主的慢慢一步一步的引导之下。有时候当时你不了解，事后你来回想，这是有主的恩典在里面。高中毕业以后，就考上阳明大学。那阳明大学一进来的话，其实我们有2个导师，一个导师就是张兰基老师跟钱娟老师，他们因为我一般很多人他们跟我导师，那时候我们就知道他们是非常虔诚的基督徒，也有团契。可是我进大学，其实我第2个阶段已经有一点像远离主的怀抱，慢慢的脱离开来，因为我觉得我应该为我的贫穷生活做一个奋斗，所以我觉得那段时间就像我的题目一样，觉得我可以依靠自己改变我所有的环境。所以我在大学的时候，我还记得，不知道黄校长记不记得，我写信给他说我要家教，我要每一次都要家教，我要把我的生活不要再依靠家里。黄校长寄了1万块，那时候的1万块非常大。他叫我不要家教，他说应该好好念书，可是我钱收了，还是家教。认罪。可是我相信虽然我不是一个在大学段没有这样因为更靠近主，我还记得那时候同学们带我去市招会，那是在。也曾经带我到市招会忙的金山南路，也都差一点点有受洗的情形。当然，可是那个东西的话，在我里面原则上，我自己觉得，今天早上怎么突然多了一句话，就是说，你怎么会去接受上帝？当你觉得上帝就好像，其实上帝是三位一体的，它其中一个是灵。灵如果我们用一个比较科学的解说，它有一点像电流。电流怎么去进入你的身体？如果你是一个绝缘体，那绝对进不来。今天我受洗是把绝缘体拿掉，电阻也尽可能把电阻降到最低。出去的话，我不像一个比较有资格的男朋友，因为他已经工作，我还没有工作，所以一开始还是考他比较多。不管怎样的话，我那时候的基本要件是我要建立一个幸福的家庭。就跟太太结婚，我去自己的工作。当然，我很负责的讲，我对病人、对家庭、对所有的亲人，我都希望尽到我自己的一部分。可是这时候，我并没有上帝的心的存在，我还是远离他的怀抱之中。可是慢慢我就觉得说，我真的是可以主宰吗？在我的家庭当中的话，有些事我还是不能主宰。我觉得怎么样对家庭最好？不一定别人觉得这样事，我真的是可以主宰我的亲朋好友吗？我觉得有些事的话，我觉得对所有的亲朋好友最好，可是别人不一定这样觉得。我才发现，人要依靠自己主宰一切很不容易，也做不到。我可以是主宰我所有病人，有，我一开始是这样觉得，
我走外科就是觉得，只要病人我认为他会好，我开刀就会让他好；只要病人不会好，我会老实跟你讲，你也不会好。所以我一直认为，病人在我自己的所看到的病人，不管是我自己的病人或同事的病人，我一直认为，我觉得他会好，他就是会好；我觉得他不会好，也没有人救得了你。可是真的是这样吗？去年有一个病人的话，我医治了8个月才出院。那一段时间的话，我来午餐，其实后来我比较想早一点来，没有办法，因为我礼拜天每天都要处理这样的一个病人。我的同事，我的长官告诉我，让他走吧，让他走是更能够让他得到舒服的。他是一个基督徒，每天他的家人还有医院的长老就在他的面前祷告。有时候他会拉我一起祷告，虽然有时候那时候跟太太进回到教会，我还是扭扭捏捏。我觉得我那时候还是蛮大的店主在我的心里面。可是就这样熬了6个月，他都没什么醒。有一天他突然醒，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他醒，我的同事也不知道为什么他醒。可是他现在人已经在澳洲了。是这样的一切让我觉得说，人真的有办法只依靠自己吗？也许依靠自己可以让自己的物质不缺，但是精神上能够真的得到满足吗？这是我开始让我自己显示的一个问题。就这样回到了第3个阶段，有一半已经被牧师讲完了。主重新开启了那一扇门，他叫我重新回到他的怀抱。但是他开了门，我要不要进去？他并没有硬拉着我，所以我说一般被牧师讲。我还记得有时候我跟人家开玩笑，其实那不是开玩笑。我的太太信主，一开始其实她比较早是去新教会，后来也有到中文教会4年小组，后来才来复兴教会。其实对我而言，我是觉得差不多。我能够体认，其实最后一句话就是神的国度，大家都是弟兄姐妹，都是一家人。你们相信的是同一个阿爸父，所以你们教会有什么差别呢？都是同样的一群人。今天我们都是同样的家人。所以一开始他去的时候，圣教会其实不知道，会觉得很远，所以我们都开车送他去，再接他回来。其实圣教会蛮近，就在那。太阳有时候大，有时候小，就送来。好，我就进去了，就像来复兴教会那样，我还可以进去1、2次。其实我在心里面想，既然这是一个主的家庭，我没有跟他讲过，总有一天主会得到。其实那时候已经心里有这样的决定，像我太太讲，她在祷告里面说，这个外邦人算命。其实后来的话，这个主一定跟你有慢慢的缘分，他一直在引导你，卸掉你的绝缘体跟电阻。现在在实况转播的是在美国洛杉矶市的小孩子，其实他是我太太家庭里面最早信主的人，也是应该是最虔诚的。那慢慢的，我另外一个小孩子高雄，他也信主。后来我岳父生病的时候，跟我岳母也信主。慢慢你的周遭发现说，他们有他们的信主，虽然每个人的信主的意念跟来源不一样，可是我们不是因为去求他，然后我们去报答他，所以我们信主了。这中间只是他开启了一扇没有店主、没有阻碍的门，你要不要进来？他一样都是在那里等你，我们不会抢他。我的女儿现在有觉知了啊。觉知的话，代表的话，这是最后的一个阶段。我相信，最后会达到这样的阶段。因为我一直坚信一句话，不是一个人信主，全家都信。是刚才牧师讲，一个人信主，就像那个狱卒啊，那个我都看过，他会领他全家共同信主，建立一个真正完整的基督家庭，这才是真正的基督家庭。从复兴教会的吃饭到全职，这段我们就说掉，时间可以稍微短一点。最后的话就是说，我在医院的时候，有一个叫仁爱堂体，在那医院有一个长老，
都在听圣歌那场，因为我们那个祈祷室跟我的办公室隔的是木板门，因为它原来不是一个办公室跟祈祷室隔间，可是后来因为有需要，就是隔成办公室，所以我每天我的办公室其实都在听祷告，还有祈祷。郑长老常常再出来，这个什么大这样，他就说：“那你什么时候啊？你一定要请我来啊！”那一次他带我进去祷告的时候，他摸着我背跟着主做祷告，我突然觉得全身一股暖流，从来没有过这种现象，真的很热很热很热，从祷告一开始到结束，不知道是不是主在告诉我，你的承诺还没实现。可是不管怎样，再来的话，后来张老师来这里的时候，帮我每天讲的时候，就撂下一句话：哪一天你受洗的时候，我就会来。我那一天在走路的时候，跟我老婆在走，突然想到，这一切的讯息，是不是主一直在呼唤你自己的心里到底决定了没有？所以走路走到一半，我就跟他说：“牧师在吗？”我说：“你要干什么？”我说：“我只是跟他问什么时候可以受洗。”跳起来。所以我要讲的就是说，我慢慢的体会到一切的做事。以前我做事会衡量再三，会计划再三，会前顾后虑再三。我觉得当我做出这些以后，我可以依照自己的力量做到所有的一切。可是我发觉不用这样，因为你的能力只要思想一次就好。那一次是什么？就像今天早上我突然起来刷牙的时候，突然想到，校长回来，我是不是应该打个电话给他？如果照我的个性，我犹豫再三，太早了啦，不要打给他了。可是听到，那是主给我连天使应该要打。同样，从此以后我们做事的话，就是我会从心里面真正让神的灵、神的电流进入我的心里，跟我的生命交流。早上我听了好几首的圣歌，好像每一首都有在给我启示，给我的交流。那今天我的交流就是，我只要听到那个声音，就不要再前顾后盼，就去做吧。做了，只要对有益的事，能够祝福自己，能够祝福别人，能够把握机会。阿们。我相信都能够到这样的情形。感谢大家，让我知道，从此主在每天进入我的心里，告诉我，所有的等待是没有意义的，所有他的呼唤，你就照着他去实行就对了。相信所有以后的行为会有很大的变化。我很感谢主给我建立一个完全的基督家庭。今天我的儿子不在，他因为他到欧洲去了，明天会回来。我相信下一个努力的目标是带他来吃饭。谢谢大家。最后我们一同祷告，一同所有的家人来到你的面前，来到你神的国度，谢谢你。今天除了我原来的家人以外，今天已经所有人都是我的家人，大家一同参与，一同同心协力来建立你神的家。祈求你神的大能来赐予所有人他们应有的福分，来医治他们所有人的心理的表面的伤痛以及心灵的慰藉，让他们心里能够得到你主的安慰，能够相信你主的一切，能够得到一切的欢愉，能够奉献出我们所有的一切，能够随时与你交通，能够随时充满我们的心灵，能够感觉到你的温情，能够感觉到所有的温情。这一切的话，都是我诚心的祷告。然后以上的祷告恳求，乃奉靠主耶稣的圣名。阿门。